熊熊大火染红了天际，浓密的黑烟不断窜出，空中还夹带着刺鼻的味道。29号清晨6点40分，桃园中油炼油厂发生大火，第一时间爆炸威力惊人，连住在2公里外的民众都能听见声响，有不少人更是在睡梦中被惊醒。天好像要爆炸哦，好像要爆炸哦！真的那个咻咻啊，那个声音非常隆隆隆，很大声，很大声，超恐怖的。房子会摇啊！我们是做那个，我们那个是公寓式的嘛。我住楼下，我以为是大地震的。那时候到6点45分的时候，空气就是有点毒气的，毒气那个味道，我有一点就是气喘，我说受不了，我就赶快回来戴口罩。最诚挚的一个歉意。第一时间，中油高层也到厂区视察，并且出面回应。事实上，桃园炼油厂28日才刚完成岁修，但仍未拿到开炉许可证就擅自启用。初步我们的研判应该是从现场地理位置跟控制室的资料看起来，应该是加热炉的炉管有问题。同时，为了以防万一，宣布在附近的3间学校立即停课。环保署也针对空气品质持续做监测。现场硫化氢有飙高的一个情况。那因为已经造成这个空气污染的一个情形，所以我们依照空气污染防治法第31条，我们给予最高的处罚100万。中油桃园炼油厂占地面积超过460公顷，厂区横跨桃园、芦竹和龟山3个行政区，一共有76万名的居民居住在此。然而，这已经不是炼油厂第一次出事。2003年就因为氩气爆炸发生大火，2009年则是排气阀焊道破裂，燃油从油槽喷出，随风飘散。如今又再一次发生公安意外，附近居民人心惶惶。距离中油不到200公尺的地方就是住家了。基于安全上的考量，中油是否要迁厂的议题又再一次受到重视。10几年前就有讲过要迁厂，所以说还是有机会，还是要迁厂的。因为上一次提出时间表是民国92年，但后来密地小组因为找不到土地，没有落实。那桃炼厂周边都是住宅大楼，非常密集。那因此中油还是必须要把迁厂计划明确化。至于油品供应的部分，中油强调还有南部大林厂可以调度，因此这次意外不影响北部供油。大爱新闻雷亚景元吉桃园报道。